喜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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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喜闭嘴好蠢的东西快些走快来快来他们到了又不是三姐姐你成亲这么着急做什么叫你编排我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这小蹄子好姐姐就饶了我吧来了来了新郎官来了我来迟了妹妹们久等我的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怎么生了这般憨丑嘴脸是有瞎子不过母亲喜欢就好丑是丑听说以前倒还有些本事为了抓他母亲的家传宝贝都用上可是费了姥姥劲儿了二姐姐真是勤谨啊捉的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妹妹好大的气性母亲心心念念要嫁的人少根指头咱们都没好果子吃嫁了她又有什么用我们还不是一辈子守在这鬼地方连你也不消停想看就去前头看我说妹妹们这还没开始行礼你们就急着要闹喜糖了嗨不过是母亲修炼用的精元我们呢别操那没用的心姐姐人我就交给你一路辛苦了妹妹们又不晓得事难道你也看不出来吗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我何尝不心疼她她数十年的病根一直好不了正是拜着纯木所赐不恨就罢了还这般作践自己我是演不下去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更不论强弱输赢都是机缘巧现编织的宿命姐姐你我当时都未出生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世伯那边走一步看一步吧借来的福分能多享一日也是好的你随我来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母亲平日里都是好的唯有吃饭时只爱独享千万别去沾惹她还有别细看她的脸尤其是眼睛姐姐不能再耽搁了我的话你可要细细记住了快去别误了时辰天上果然不是人过的日子，能回来就好。